随着新住民人口不断增加，台湾已经成为多语文的社会，因此国小阶段就开设了多语学习课程，师资上的需求也跟着增加。芦洲区成功国小就从补校挑选了优秀的学生，鼓励参加甄试成为外语老师。现在国小多有多语学习的课程，外语老师的需求相对增加。芦洲区成功国小就拥有比较少见的印尼语老师。原来穆雅尼过去就读补校时表现优秀，因此学校鼓励他参加甄试。因为我觉得我们学校是很好，是说在我们都会一直从补校的优秀的一些学生当中一直鼓励他，那所以雅尼后来就去参加教资老师的甄试嘛，然后慢慢去受训，慢慢培训。那当然中间自己的努力加上校长，因为我们校长是新住民辅导团，所以他会一直鼓励雅尼。想要成为外语老师，可不是有兴趣就可以，还得经过专业的培训。穆雅尼相当感谢先生不止给予支持，由于当时培训的地点远在三峡，先生还会帮忙接送。106年那时候，每次去上那个培训课程的时候，在三峡国小很远，对。然后我老公还是很愿意都这样载我，然后下课接我这样子5次，因为要上36个小时，对。然后后来征召第一个都考到了。台湾新住民人口不断的增加，已经成为了多语社会。学生从国小一年级开始，就能自由修习新住民的语文，不但能拓展多元文化之能，也能增加国际视野，提升未来的竞争力。记者沈仲林、景瑜、芦洲采访报道。